闻灵异事件不恐怖，女生们却被阿咪吓个半死。6个有5个拍过灵异事件，那这真的是灵异事件。耳机里有收到小孩子的哭声，但是现场没有小孩子，没有同行。这是这是烦呢，还真的有被他吓到哎，很吓人，会好烦哦。吓死人的。超级同学会上课喽！